大家好，这里是你最喜欢的中文博主 Lilian。那今天想跟大家说的话题是什么呢？我最近不是快过年了嘛，下个月很快，其实2月19号吧，好像是。那我做了一下小调查，其实就是问了一下 AI 就给我科普了一下即将到来的这个新年。发现即将到来的这个新年，它是火马年。其实我也不是很懂，但是就听说这个火马年呢，因为你听着名字你就知道嘛，又火又马的感觉是很硬、很烈的一种属性。那今年就即将到来新的中国新年，好像是说女生会，如果是这一年出生的一个女生呢，会命很硬，会克服。其实我一直对这种传统迷信的这些命格之类的，就抱着不太相信的一种看法吧。不过幸好现在是2026年了，就如果是以前旧时代呢，就会说不想生下一个属马的女儿，更何况是火马年的女儿，这样子听起来是很荒谬了，我也觉得很奇怪，老一辈的想法了。现在的新时代的话，我觉得这种情况应该很少会发生。那所谓的火马呢，其实就是性格跟火一样热烈，又像马一样爱奔跑嘛，爱自由。那我刚才不是说那些老一辈的就不太喜欢女生是这样子的一个年份出生吗？但是很奇怪，相反呢，男生反而会很受欢迎哦，在他们的眼里，男生是这种性格呢，是非常好的，像火一样的性格，像马儿一样奔跑爱自由。他们会觉得这样子的性格套在男生的身上是很出色的一个性格，但是放在女生的身上呢，是一个不值得称赞的性格。那这个就是双标了，对不对？他们会夸这样子的男生什么？有野心啦，有干劲，有闯劲啦，是天生做领导的料啦，是吧？那为什么在女生身上这些就是不好的东西？我觉得，因为就我自己个人经验来看的话，其实最近的几十年，大家的思想都有多多少少的进步变化，特别是现在的年轻人，都是90后当代的了，已经年轻人什么的会更加的先进一点的想法。但是老实说，80后的话，在我的看来的话，还是会有相当大一部分的人有那种相对传统和保守的想法。他们会觉得女强人，我先打个双引号啊，女强人不是什么好东西。那我为什么要打这个双引号呢？因为在我看来，就是他们描述的女强人是什么？事业有成，性格很强硬，有底线，懂得拒绝，还有什么？大致主要这3种类型啊，会怼人，很有逻辑，很有想法，还有什么？暂时想了那么多啊，我先说，这样子性格特征的女生呢，在那些比较传统的人身上看来，会觉得是不好的。他们觉得这样子的女性是应该被淘汰掉的。他们觉得女生应该是水做的，要温柔，要听话，要贴心，绝对不能像火一样烫手的。带刺儿的不可以，他们觉得这样子就不算是女生的感觉。我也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对东亚女生有这样子的这种刻板印象。刻板印象，大家这个可以学一下 stereotype，刻板印象。我觉得，大家有在学习中文的话，可能这种刻板印象会相对较少啊。但是我认识的西方人的话，他们真的会对东亚的女性会带着这种刻板印象，你知道吗？就觉得东亚女生都是内敛的、含蓄的、害羞的、体贴人啦，会做家务啊，照顾自己啊之类的。因为他们可能找这样子的伴侣，但是他们认识我，他们就说你跟我认识的都那亚洲女生很不一样，什么什么的。Bro，人都是不一样的好吗？
你怎么可能一种性格可以套在千千万万十世不只是中国，还有整个亚洲国家，对不对？那几十亿人身上，怎么可能？我们中国现在都有10几亿人了，好吗？怎么可能全一个性格啊？真的受不了大家这种刻板印象。但是呢，我觉得这样子也是无可厚非，也没有说100%是错误的。因为为什么呢？就像我刚才说的，在传统的老一辈的想法里面，女生确实应该就是那样子的性格，那样子的打扮，那样子的行为。只是说新的一代的话，大家可能接受到更多不同的文化，因为世界是个大熔炉，特别是我们最近几十年发展的飞快，会跟各个国家都有不同程度的接触的话，特别是大城市的女性会更加的思想更加先进，打扮也更加前卫，那性格也是会更加的相对的尖锐一点。我个人认为哈。但是我觉得这个不是贬义词，不是坏事，因为在我看来，你相对的更加的火马一点，更加的带刺儿一点，更加的尖锐一点，证明你是个有底线的人，你懂得去拒绝，你有逻辑，你可以承担起很多东西，你会自己去思考，你有自己自主独立思考的能力。还有什么？你可以自己去解决问题，而不是像个金丝雀一样一味儿的依附在别人身上，等着别人去为你去解决问题。我觉得这是个天大的好事儿。女性作为一个庞大的性别群体，我觉得她不应该只是一个依附在男性身上的挂件，她不应该只是一个装饰。女性她是有个很大的能量的，女性也是可以自主的、主动的去做出一些成绩和成就的。所以我说，女强人这个东西为什么要被否定呢？因为真的我跟你讲哦，我不知道其他的亚洲的国家啊，有文词，我不知道其他亚洲国家哦，在中国的话，我觉得一听到女强人这个词，我觉得相对，我不能说100%哈，因为我没有做过研究，我不知道。我觉得会是很多人一听到女强人这个词，他们就会觉得这个是贬义词，甚至是一些事业有成的女性，她们也不喜欢女强人这个词来去形容自己。为什么？因为在这个社会，女强人被赋予太多负面的意义了。这个形象在传统的文化里面是不被支持的。就像我说的，在传统的文化里面，女性应该是温柔的，像水做的。什么一家之主是男性啊，男性是供养者的角色，甚至对，我知道有一个例子讲给大家听，在东亚的环境里面啊，在约会市场里面，基本上，大多数情况下是男性去为约会去买单，男性会给女性付出金钱方面的，会相对的付出的更多一点，这样子。那西方的约会市场是 AA 制嘛，AA 制就是 Go Dutch，split the bill 这样子，大家各付各的，就完全不一样。男性是供养者的一方，在这点上其实有个非常大的争议，女性们一方面他们会说女权平权，但是另一方面有很多人会认为说，我有钱，我可以付我自己的账单，但是你为我买单，代表了你的诚意，这样子。这是一个争议点非常大的一个地方。当然了，在西方的约会市场，确实也是约会的时候男生买单。我自己的经验来说是这样子的，我不能100%保证是这样子，因为我不能说自己十分的了解，反正就我自己个人经验来说，约会确实是男生买单这样子吧。大家可以跟我分享一下你们国家的这样子的这个付款的方式会是怎么样的吗？约会的话，男女生或者暧昧对象、约会对象、恋爱对象去
出去吃饭啊，或者看电影之类的，是谁买单这样子。我个人的话，我其实觉得我会更偏向于，比如吃饭男生买单，那看电影那就我来买单这样子，我不会说全程都是男生买单，就是有来有往这样子嘛，这是我自己的风格了。那有些女生就是全程男生买单，你们认为呢？对啊，说不是说现在几十年就大家的思想都发生变化啦、先进啦，但是我觉得还是会有一点潜移默化，毕竟老一辈现在到我们这里来，就还是爸爸妈妈、爷爷奶奶这一辈的，那多多少少还是会有潜移默化的影响，对不对？那比如大城市先不说，就北上广深啊、香港啊，还有什么大城市先撇开不说啊，中国一个很大一部分的群体，小城市3、4、5、6、7、8线城市，他们会男生去相亲的时候啊，会更，比如两个女生，一个是穿着非常的漂亮。或者穿着的非常的火辣，不过一般也不会很火辣的扔掉。一般穿的很得体、很漂亮、很时尚的这种女生的受欢迎程度反而是不如另外一种，穿着保守、穿着很，甚至是有点土土的，不时尚，一点都不时尚，但是穿的很保守，什么长裙啊，这种感觉是非常贤妻良母类型的这一类女生。他们的受欢迎在相亲市场啊，我说相亲市场不是约会市场，在相亲市场上面，这类型的女生，她们的受欢迎程度反而是比漂亮的、得体的、时尚的女生会高出很多。这个好像是有研究，但是我找不到。大家这种风格叫什么呢？这个叫好嫁风，这还有个专有名词叫好嫁风。那什么叫好嫁呢？就easy to marry 这样子的感觉吧。对，不会给人的感觉不会太强，也不会很有主见，就感觉像个小兔子，会依附在你身上的那种感觉。我不知道怎么评价这种现象，因为我觉得很可笑。可能因为我自己不是这种风格，所以我觉得很可笑吧。我觉得还是男方的这个问题吧，可能他觉得太高能量的女性，他控制不住。我不知道是男性的一个普遍的一个想法，还是怎么样。当一个男生他自己本来就是很高能量，他有权有势有地位的时候，他会觉得能量高的女性是一种挑战，反而会想去追求这样的女生。但是呢，相反，如果是这个男性他自己可能相对来说有条件不是那么好，他们就会可能更倾向于去选择贤妻良母类型的女生。不要骂我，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我不知道，我只是说说而已，不要骂我。反正我会觉得中国现在的高能量的女性会越来越多，越来越多。但是哦，我会觉得日韩的社会可能对这种高能量的比较外放型一点的女性的包容程度相对没有那么高。对，因为在我看来啊，日韩的社会可能更倾向于乖巧一点的形象，日本可能会倾向于相对乖巧一点的形象，韩国可能会偏向于温柔淑女一点的这种形象。对，我个人感觉是这样子。有没有日本、韩国的观众朋友们出来给我解答一下好不好？我真的很好奇。还有东南亚的朋友们也给我说说。因为我自己本人这方面可能会对西方的国家会更加了解一点，我对亚洲国家没有什么研究。所以今天这一期我比较希望亚洲的观众朋友们可以给我留言，说说你们国家的这种社会上的一种标准的一种约定俗成的一些事情，我很好奇，就是你们自己本国人来说的这个问题，而不是我从网络上道听途说听到的各种消息。非常好，我很开心，我可以和我的观众朋友们，来自世界各地的不同的人去交流这种想法，我真的非常的享受这种互动，你们知道吗？我的观众朋友们真的是全世界各地学习中文的朋友们，
根据我说的这个话题，去一来给我解疑答惑，二来又可以会给我带来一种新的不同的看法，你们知道吗？我非常喜欢这种思想的碰撞，无论是跟我在视频里说出来的观点和看法一致的，或者不一致的，我都非常的欢迎和喜欢听，会给我自己本人带来更多的思考。但是当然啊，但是友好交流，大家要友好交流，知道吗？说出观点可以，过激的言论不行哦。OK，我们接着说。现在怎么讲这么久？我要太多话讲了，真的是，因为太久没有跟大家聊天了，可能要久久的不说话，才会变得有更多的话跟大家分享。OK，我们继续。那我跟你们讲哦，我自己是写小说嘛，反正这种兔丝蛙类型的女主角就是烂大街了，就没有人，现在这个市场没有人喜欢这种兔丝蛙类型的女主角了。大家可能不知道兔丝蛙类型的女生是什么样子。我刚才说的那种贤妻良母型啊，柔柔弱弱的，像水做的，温柔的，包容性很强的，底线很低的，依附在男人身上的，没有主见的，这种叫兔丝花，跟金丝雀感觉差不多，但是更加柔弱一点。对，反正这种兔丝花类型的女生，无论是在哪个小说的市场里面，中国的、西方国家的都不再受欢迎了。大家喜欢什么类型的女生呢？独立的、坚强的、有自己想法的这种女生才是。不过不知道怎么说，因为我写对标的目标读者都是女性群体嘛，可能在男性群体里面就是另外一个景象了。他们可能就是更喜欢兔丝花类型的女生。但是我自己作为一个女性，我希望看到更多火马类型的女生出现，这样子才会更有趣啊，不是吗？就像我刚才说的，我喜欢大家有思想的碰撞。那你会觉得兔丝花类型的女生，她会跟你进行思想的碰撞吗？反正我觉得这种类型的性格非常的无趣。我不知道为什么男生会可能渴望被依赖、被崇拜的感觉吧？你们觉得呢？反正我自己作为女性，我是希望大家的性格更加热烈一点，更加疯狂一点，爱谁谁的。反正做自己，把自己的能量给释放了出来，不要去迎合市场，去什么好嫁风啊，依附男性啊，no，不要这样子。我觉得很多男性的观众朋友们可能也不喜欢这样子的女生。Anyway，今天讲的够多了，反正新的一年火马年又要来了，我们到时候再讲这个新年的话题吧。反正还有大半个月呢，只是说先提前给大家讲一下这类的话题，好吧？那今天的话题就到这里喽，希望能给大家带来一点点启发，让你们听得开心，好吧？非常感谢你们今天的收看，那我们下期再见了，拜拜。